观众朋友，欢迎您收看本期沙场。最近，美国海军新航母里根号赶赴亚太地区上任，一路上可谓是十分风光。10月18号，他在神奈川县外海偶遇日本海上自卫队的越舰式，为安倍政府打气撑腰。而几天之后，10月23号，他又当作贵宾出现在韩国海军越舰式的现场，成为引人注目的焦点。不过，在表面风光的背后，里根号也有一件烦心事儿，那就是在从日本出发赶往韩国的途中，他发现自己被一个水下杀手悄悄跟踪了好长一段时间，甚至一度被逼近到只有数海里。为此，里根号不得不拉响战斗警报。那么这次事件无疑给里根号刚上任就点燃的3把火泼了一盆冷水。那么究竟是谁跟踪了踌躇满志的里根号？里根号被长时间跟踪到底意味着什么？此次事件是否又将掀起东亚地区新一轮的水下暗战？一切都要从美国媒体的一则报道说起。据媒体报道，10月21日，美国海军派驻亚太地区的核动力航母里根号离开日本最南端母港横须贺，前往韩国参加联合军演。途中曾被一艘神秘潜艇接近并跟踪。据美国五角大楼一位官员称，发现潜艇之后，里根号拉响了战斗警报。不过有没有派出反潜直升机进行搜索，目前尚不得而知。与此同时，美国海军太平洋舰队和太平洋司令部都拒绝评论这次接触事件，但并不否认发生了这样的事件。原来就在3周之前，10月1日，里根号核动力航母抵达位于日本横须贺的美军基地，接替在此驻守数年的第7舰队航母华盛顿号。随后18日，日本海上自卫队在距离横须贺仅有1步之遥的相模湾举行海上关键式，里根号又以意外闯入和巧合的说辞出现在了关键式现场，并首次迎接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登舰。在日本尽情表演结束之后，10月21日，里根号再度启程前往韩国，准备参加韩国海军的越舰式，以及在日本海举行的美韩联合军演。就在这一过程中，里根号发现自己被一艘神秘潜艇跟踪，不得不拉响了战斗警报。而对于里根号拉响战斗警报这一说法，有媒体表示，这仅仅只是一个常规做法，并不值得大惊小怪。比如2015年2月，我国海军北海舰队组织的一次远海训练过程中，短短18天内，先后100多次拉响战斗警报，平均每天拉响警报8次以上。不过，也有观点认为，每一次警报拉响，必定有一场硬仗要打。特别对于一艘全副武装的核动力航母而言，拉响战斗警报的意义非同小可。我们看到传言说呢，美国航母里根号在从日本驶向韩国的途中，一直呢被一艘潜艇所跟踪，并且呢，这个里根号还特意拉响了战斗警报。那么，对于一艘航母来说，拉响战斗警报究竟意味着什么？实际上，一艘航母如果拉响了战斗警报，就是告诉它的舰员，我们这艘舰受到了空中、水面或者水下的目标威胁，也就是无论是飞机啊、导弹呐，或者是水面舰艇啊，或者潜艇啊，就是在它的附近，而且对它有敌意，这样的情况下，它才拉响战斗警报，因为它要全员的部署，做好战斗准备，就是应对这种对它的打击。它什么样的情况下，它认为危险呢？无论是空中还是海面还是水下，它一旦发现一个目标，那么这个目标可能是一个民船或者水下一个不明的物体。那么，但是它要确认这个物体，不管是船只还是飞行目标等等，对我构成威胁了，那么它一定要做出一个应对。这个应对的话呢，要通过拉响战斗警报来进行一个战斗警戒来完成。所以说就是为了让大家做准备。但是我们想知道，对于航母来说，什么时候才会拉响这种战斗警报呢？因为航母作为这么一个重量级的海上的巨无霸，它实际上是经不起任何的风险的。在历史上的话，航母很多情况下都是在毫无警戒或者是毫无防备的情况下被对方偷袭，是遭到损失。那么美国的航母现在在这次航行过程中间，实际上它不是说在完全处在一个和平时期，或者是完全的认为是风平浪静、完全没有威胁的敌意的情况下
进入到这个海域的。尤其是这个水下的威胁的话，对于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尤其是航母来说的话，它感觉到是最可怕的。因为水下的目标的话，它隐蔽性强，威胁比空中目标、海上目标这种看得见的目标威胁会更大。因此，一旦他认为水下出现了一个不明物体，而且这个物体的话，他探测到这个物体有可能对我构成有敌意威胁的情况下，他一定要采取一些战斗警报类似这样的处理。所以我们说呢，拉响警报确实让很多人都感到气氛顿时紧张了起来。不过让更多人感到好奇的是，就是追踪这个美国航母里根号的这艘潜艇，它的真实身份是什么？为此呢，美国做出了一个非常大胆的猜想。里根号核动力航母在从日本横须贺前往韩国的途中，被一艘神秘潜艇跟踪，不得不拉响了战斗警报。此事一经曝光之后，立刻成为媒体关注的焦点。而据美国五角大楼的一位官员透露，跟踪里根号航母的不明潜艇可能是我国的潜艇，并且还可能是一艘核攻击潜艇。这是我国海军潜艇自2006年以来首次与美国航母近距离遭遇。据外国媒体报道，2006年10月26日，美国常规动力航母小鹰号正在日本冲绳举行军事演习。此时，我国一艘宋级常规动力潜艇突然在美国航母5海里之外主动上浮。当时，小鹰号航母完全处在我国潜艇的鱼雷攻击范围之内。在我国潜艇主动上浮前，美国航母编队没有发现任何我国潜艇存在的踪迹。有外国军事专家据此认为，这在战时或许意味着小鹰号航母已经葬身海底。不过，关于宋级常规动力潜艇逼近小鹰号航母的说法，美国海军从未拿出令人信服的证据，所有相关的种种说法仅仅只是一面之词。我们看到，就在潜艇跟踪美国航母里根号这个事件之后，应该说外界对于这一艘潜艇的真实身份进行了种种猜测。但是我们发现，美国却一口咬定就是我们国家的潜艇，并且是一型攻击型核潜艇。那么，为什么美国会做出这样的一种猜测？这是由日本向朝鲜半岛进行航行的途中，那么这片海域它的那个地理位置的话，实际上与美国海军之外的话，基本上无外乎就是有日本海上自卫队，有俄罗斯，那么这些国家，那么水下潜艇出现在这片海域是有可能的。那么然后速度那么快，常规潜艇可能跟不上，应该是一艘核潜艇。那么我想这是它的推断依据。实际上，在那一片海域，尤其是在日本海域的话，中国海军的潜艇出现在那儿的概率有多大？有没有必要跟踪美国一艘正常航行的航母的话，这个都是非常非常不确定的。个人认为概率不是很大。另外，曹老师，我们想知道，比如说在和平时期或者是非战时状态，那么如果一艘潜艇要跟踪一艘航母的话，它究竟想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其实可以从2方面来讲。第一方面就是从军事上的用途。那么一艘潜艇如果长时间的跟踪航母是不太可能的，因为你的能力达不到。航母的航行，特别是美国这种核动力航空母舰，速度可以达到30节，一般的水下的潜艇达不到这样速度。第二点呢，就是说，如果它在短期内跟踪呢，可能是想搜集这整个航母的这些舰艇的这些水声信号，因为航母包括它周边的巡洋舰、驱逐舰都会有不同的水声信号，它会搜集你的这些水声信号，作为它的资料库进行储存。所以说，屡屡发生的潜艇跟踪航母，其实体现的是大国之间的一种角力。而我们说，就在30多年前，苏联海军的一艘核潜艇也跟踪了一艘美国航母。不过呢，对于这艘美国航母来说，这确实是一次难忘的教训。1984年3月，美国海军第7舰队出动小鹰号航母战斗群，与韩国海军第1舰队展开了代号为“协作精神”的联合演习。演习在靠近朝鲜东海岸和苏联远东滨海边疆区的日本海西北部水域展开，明显有着上门踢馆的味道。面对美国海军的挑衅，苏联自然也不甘示弱，同样出动了大批精锐海空力量实施对等演习。其中，隶属苏联太平洋舰队的671型攻击核潜艇 K314号奉命执行跟踪监视任务，目标就是美国海军的小鹰号航母编队。K314号核潜艇于1972年3月28日建成，
本来部署在苏联北方舰队，1984年初移防到勘察加半岛的彼得罗巴普洛夫斯克锚地。为了应对来自美日韩的威胁 ，K314号核潜艇专门搭载了针对航母的大杀器，带有核弹头的重型鱼雷。3月19日和20日，演习中的美军航母编队先后15次发现了苏联军舰、伪装渔船乃至飞机。美军对这些目标进行了多次模拟攻击，使得苏联飞机和军舰有所退缩。但他们对美军舰队的跟踪监视始终没有停止，这让美韩演习导演部感到头疼。为避免擦枪走火引发冲突，位于日本横须贺的美国第7舰队指挥机关命令小鹰号航母掉头驶往韩国领海，以期摆脱纠缠。我们说，面对美国上门踢馆的航母来说呢，苏联除了派出大量的侦察船和飞机之外呢，同时派出了一艘装有核鱼雷的核潜艇。但我们说，比如说在搜集相关的信息或者是情报方面，这种核潜艇有优势吗？在冷战期间啊，类似这样的做法非常的普遍。在西方国家，尤其是在美国的话，对这一类苏联舰艇的话，它有一个代号，或者是有一个称呼叫影子舰队。那么在这种任务过程中间，潜艇它有一定的优点。首先，第一个，它的隐蔽性相比较水面舰艇来说的话更好一些。第二个的话呢，像冷战期间所有的苏联的攻击型核潜艇的话，它一定有若干枚鱼雷的话是携带核战斗部的，那么它的打击威力就非常大。另外我们说，在当时呢，面对苏联的侦察船和这个核潜艇的时候，小鹰号航母刚开始呢是做出了一些模拟攻击的架势，但是很快呢，它就做出了一个让人出乎意料的举动，就是它驶往了韩国海域，好像是一副打不起我躲得起的架势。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对峙当中，真的是小鹰号航母居于下风了吗？其实不是这样的，因为小鹰号航母呢，它不是核动力的航母编队。那么在当时呢，它主要是驻亚太地区的，或者是说主要是住在这个俄罗斯和中国家门口的这样一种部署。那么在它进行这种演练的时候，既然已经发现了，那么它的演习的科目和它演习的内容很有可能就会暴露出来，也就是被对手侦察去。那么这个是美国不愿意看到的，所以当他无法把俄罗斯的这个核潜艇和水面的侦察船驱逐或者是赶走的情况下，他这个演习就没法继续进行下去。所以在当时那样的情况下，应该说小鹰号做出这样一个动作还是符合常理的。但是就是这样的一个动作，差点引发了一次巨大的核灾难。3月21日夜，小鹰号编队奉命转向，潜伏在外围的苏联海军 K314号核潜艇失去了跟踪目标，只好奋力寻找。由于没有这片海域的海底地形和水文数据，苏联潜艇艇长只能按照作战条令展开行动，即将水下40米作为搜寻水面舰艇的最佳深度。理论上，苏联核潜艇在这个深度潜航时，可以发现150千米之外类似小鹰号航母这样的大型目标。当时海面上是2级海况，能见度还算不错。可是 K314号核潜艇始终没有找到小鹰号航母编队，于是艇长决定上浮到水下9米，以期扩大搜索范围。22点50分，苏联核潜艇终于找到了美军航母舰队，并且距离出人意料的近，他们距离美国小鹰号航母只有1800米左右，甚至可以通过潜望镜用肉眼进行观察，这让潜艇里的苏联水兵非常兴奋。此时，小鹰号航母正以16节航速向160度方向前进，而且没有开启航行灯。23时许，位于小鹰号正前方的 K314号核潜艇再次跟丢了目标，于是他调整航向，向250度方向航行。3分钟之后 ，K314号核潜艇进入小鹰号航母的冲撞范围。小鹰号航母从右侧撞向了 K314号核潜艇尾部，导致后者舰体被撞出了一个不大的洞。指挥塔、非耐压壳体、水平舵面、右水平尾舵和螺旋桨轴均受到损坏，潜艇不得不上浮水面，而且由于失去动力无法前进。小鹰号航母并无大碍，继续前行。由于失去动力，在没有救援的情况下 ，K314号核潜艇只能在海面上飘荡。几个小时后，苏军大型反潜舰彼得罗巴普洛夫斯克号赶来救援，将 K314号核潜艇拖至弗拉迪沃斯托克修理。据事后证实，在被小鹰号航母撞击的时候 ，K314号核潜艇上携带着2枚核鱼雷，一旦被意外引爆，那么后果将不堪设想。
说到苏联的核潜艇和美国的航母相撞这个事件，应该说也是非常的蹊跷的。那么作为一艘现代化的核潜艇，应该具备非常先进的搜索设备，包括美国的航母更是这样，应该有非常完备的搜潜，包括是反潜的网络。那么也有很多的人认为这样的一次事故是美苏之间有意的一种安排，您觉得是这样吗？没有有意的安排，至少这一次事故不是啊。水面舰艇的话，相撞的话，你还有挽回的余地。潜艇一旦相撞造成的那个舰体的破损的话，这个都是巨大的危险，这个要比水面舰艇危险的多得多。因为尽管苏联的核潜艇上设计的都是双层的耐压艇壳，但是这个耐压是指的海水的压力。那么你的这个耐压的艇壳去和人家航空母舰这种大厚钢板去相撞的话，你绝对不占便宜。人家的吨位是9万吨、10万吨，你的吨位是1万吨，所以你如果相撞的话，它一定不占便宜。对于一艘潜艇来说的话，航母本身实际上是处于一个绝对的优势。所以苏联的潜艇它一定是不愿意被美国的航母撞上的，它应该规避的，但是它没有发现，就是说这个美国航母的这个事先的航向或者是速度，因为它发现对方的时候，双方的距离已经非常短了，它又是在一个隐蔽之处，所以美国的航母继续航行，而且是一种比较高速的航行，16节嘛。那么它这个时候如果紧急的下潜，时间来不及了，所以它还是被美国的航空母舰呢所插上了。那么它的结局呢，就是自己被撞伤，而美国的航母呢，损坏不大。里根号的亚太之行可谓是风光无限，先后作为特邀嘉宾参加韩日两国的海上阅舰式，成为美国海军炫耀武力的最佳道具。可是与此同时，水下不期而遇的神秘潜艇也让里根号有些灰头土脸。这件事或许可以说明，美国海军派1-2艘航母就可以搅乱整个东亚的时代，已经一去不复返了。中美首次举行大西洋联合演习，我国152编队出到美国东海岸，到底做了什么？航行途中偶遇法国军舰，我国舰队此次环球之旅的路线是否存在特殊的含义？苏联核潜艇绝密出航，环球之旅危机四伏。不同时代背景下，我国核潜艇是否也会进行环球航行？沙场，敬请收看。